到今天为止，蜂蜜已经取得差不多了。现在也下午了啊。这是我朋友昨天在我们县城河里钓的一条鱼，好像是叫什么赶鱼的啊，我第一次听说。他说差不多有30斤。每一位朋友的话就是砍一点啊。今天到时候我和大伯就把它炒着吃了。本来我说蜂蜜过滤一批啊，就上架一批，就像去年一样啊，就是分几次上架。但是呢，有的朋友他说他每次上架那么一点点，他根本买不到啊。那就全部过滤完吧。然后全部装好瓶，再一次性的一次上架。这样基本上啊，喜欢和我蜂蜜的朋友啊，基本上都能买得到了。那这样的话，那时间至少要7、8天了。因为我这个是自然过滤，手工装瓶，和工厂化的那个速度是没法比的啊，所以至少要7、8天。那之前跟有的朋友说，4天左右的话，那就还要往后推4天了。全部过滤完啊，全部装瓶完，一次性上架。要不然有的朋友他说始终买不到我的蜜。那现在弄晚饭了。你就咩咩咩，黑妞呢？我问你黑妞去哪里了？啊？掉下来了。好了，这2天忽略你了啊。好，你继续睡你的大觉啊。你看猫粮有那么多啊，它就是咩咩叫。这是在皮皮主人那里摘的萝卜，再做一餐酸萝卜，酸萝卜已经全部吃完了啊。它萝卜也贵的点哦。酸萝卜一般都要切厚一点啊。这是上次的一坛子酸萝卜吃完了，酸水还没有倒掉。很酸了啊，然后再把萝卜放到之前的酸水里面。那基本上只要2、3天啊就可以吃了，要不然需要10多天。而且用之前的酸水啊发酵出来的酸萝卜更好吃一点。满了，这个酸水可以用好几次啊，可以用很多次了。啊，需要加点水哦。水要漫过这个萝卜啊。这一坛子我和大伯也就是吃10天左右吧。我朋友是钓鱼高手啊，这条听说好像是叫什么赶鱼啊。哇，这么多鱼卵，没事哦，是肚子哦。就是喂吃的啥东西啊？好像有骨头哦。这种还是肉食性鱼类吗？这是从它胃里出来的吧？那它这个骨头也像鱼骨啊，它是。你看，这个是鱼骨了。是鱼骨哦。哇，这玩意儿挺凶啊！你看这就像针一样，它的胃真的是铁胃吗？都没有刺穿啊！这个赶鱼真的是让我刷新对鱼类的认知了。哇，你们看它这个胃，韧哦，很韧啊！你看刀刮的上面都没什么反应啊，都是像很多褶皱一样的。你还没见过赶鱼吧？哦，没见过啊，反正你不吃鱼啊。我怀疑你最近在学佛哎。哦，是啊。你看你了，鱼也不吃，老鼠也不抓，太佛系了，是不是咪咪？哦，是啊，好，行，好了，就在家里乖乖的啊。有的朋友说你也是靠本事吃饭。你的本事是啥呀？啊，你说下你的本事是啥？手上有鱼腥味。我一摸它，它就打呼噜，见到我也打呼噜。这个应该是肠子啊，那就不要了，送枸杞算了。那送枸杞，这应该是肠子吧？这个看起来又不像哎。又像油啊，油又不是这种颜色吧？那送虎妞他们了。哎，那些家伙嘞？大黄，下来！哎，都分开了，下面是铁头。好了，送铁头了，铁头，来，铁头，来吧。哇，这个铁头牛逼，都敢吃啊！你个虎妞！来迟了，没有了。
好了好了，铁头抽条了。这个骨头还是有啊，但是没看到有鱼刺。哇，这肉，如果切片啊，这个可能好吃一点哦。你们看这个肉好厚，我这个煎不好的。只能切片哦。现在大伯说这种还不好煎啊，太厚了。真没有鱼刺啊！哇，真的是一根鱼刺都没有，还第一次见过这样的鱼。它只有一根主骨啊，像这个。今天的食材有青椒、姜、蒜、杆鱼。煎鱼啊，油就是要多一点。这样撒一点盐啊，就是防止粘锅，要不然我这个煎鱼很粘锅的。第一次吃这种鱼啊，甚至我都还不知道杆鱼长什么样子啊。我朋友就是把它切成一段，拖车给我带上来的。还有胃啊，哇！这种好容易煎出香味哦。漂亮！大伯国产这个好像是胃啊。起锅，就是这么一点鱼主骨啊，其他的好像刺都没看到。姜、蒜、青椒。木酱子，这种煮新鲜鱼啊是灵魂。再加一点山泉水啊，因为等一下要吹着吃啊。咪咪，我要吃饭啦。哦，没事没事，我就叫一下你啊。没事，我就是叫一下你，我要吃饭了啊！好好，你睡觉去吧。第一次吃这种杆鱼，我都还没见过这种杆鱼是什么样子啊！哇，肉质很厚啊，但是肉吃起来很香，感觉比鲤鱼、草鱼啊、鲫鱼这些吃起来口感都还好一点。在我们县城的大河里面啊钓的，我们县城的大河很大的，非常不错。吃了一半还一半又冻起来了，不知道冻久了会不会还是这么好吃？我估计可能口感会差一点。我朋友钓鱼不是一般的厉害，他上次跟我送那一大包贝关斑桂啊，后来他又问我要不要，他又有那么多。不好意思要了哈，下次有机会跟他去学一下钓鱼。连辣椒都是这种杆鱼的味道。然后前面好吃可以哦，感觉到比斑桂的还香。会钓鱼还是好啊，想吃的都是野生鱼。从明天开始啊，视频就恢复之前的时长了。但是从明天开始还要一段时间去检查蜜蜂，因为刚取蜂蜜嘛。
就是防止蜜蜂飞逃了。但是视频时长啊都会恢复正常了。然后的话，我和大伯一直在考虑一个问题，就是去年采取一斤装，其实之前一直都是采取一斤装啊。然后的话，今年我想一下，毕竟我的蜜量是有限的嘛，那再考虑一下要不要采取9两装吧。采取9两装，比如说1瓶9两是吧？那10瓶就多出1瓶出来了。那这样就能让更多喜欢喝蜂蜜的朋友啊，能吃到我的蜂蜜啊，这样我成本肯定会增加了。你像今年的瓶子啊，都是比去年的瓶子要好得多，盖子都是用在网上是目前买到的是最好的盖子。然后的话，你就像我发的全部都是统一发顺丰啊，这样快递费也增加了。但是我想一下，能够让更多的朋友能吃到我的蜂蜜，我觉得这样做应该值得。到时候和我家人再商量一下啊，要不然全部采取9两装，那10瓶就多1瓶出来是吧？20瓶就多2瓶出来了。那要不然到时候就这么搞呗？会的，采9两装啊。嗯，那就采取9两装吧。好，那就分享到这里，明天见。